及闪现三，历练配色，致敬黑曼巴。每个人都是从零开始，经受历练变为那颗闪耀的金子。历练配色所要传达的便是这种精神。鞋面主色黑里带些蓝色，搭配金色，表面有蛇皮纹路，超级魔弹加轻量太极，一磨双密中底，外形碳板，链条纹路防滑，大底效果突出。鞋头的黑金色 logo 很点睛，右脚鞋舌印着 All that glitter is not gold。吊牌看看，鞋标看看，蛇皮纹路，左脚看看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匹克的反应速度，在首发配色发售后，消费者反映的一些诸如后跟有不跟脚等问题，在飞天与这双历练配色中已经有所调整，意在为大家更好的体验闪现三代的精髓。赞一个。左脚鞋舌印着 But gold will glitter forever。鞋垫，左右脚一起看看，左右脚鞋舌连在一起看，意为万物闪耀，唯金永恒。后跟环抱是 TPU 的金色点缀位置选得刚好。